鸽子。我操！有人。我操！别人的狗狗需要遛，它就需要打个手。小猫咪，小猫咪。泡面，你要死啊！你要死啊你！泡面，你跳到那个空调上面去，对，哎，跳过去，对，然后进妈妈房间，这边，阿妈，把你窗户打开，妈。我操，你他妈真有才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！快乐的池塘里面有只小青蛙，它跳起舞来就像被王子附体了。酷的眼神，没有哪只青蛙能比美。总有一天它会被公主唤醒啊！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啦 ，Leap frog， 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。哎呦我的妈！
啊，你是不是比以前胖了呀？跑累了，宝贝。看我的！我操！跳到那个空调上面去，对，哎，跳过去，对。泡面，上来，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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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哎，对，问你点话，问你。那个他们都说你有9条命，他们都说你有9条命，你到底有几条命？你现在还剩下几条命？他们还说你摔不死啊，说我摔死了你都摔不死，是不是？那你到底能不能摔死？你从11楼过来，看着我，看着我，你从11楼摔下去，你死不死啊？都是水，来，我给放下，快！进来就舔，你看看他的脚，看看给他踩。真的这小猫咪，出去吧，没时间陪你，好吧？我们出去好不好？哎呀，它真脏呀！我这是的，我这个，他说他不怕摔啊。打鱼的那个都是好的，他给你来鱼的。要是给他到不着。11，充电。